呢，咱们去吃一家银川藏在这个居民楼老小区里边的一个苍蝇馆子，有这个小麦蛋炒，藏在小区里边这个。走，这小院有感觉。看看菜单，这有啥吃？我们要吐司吧，不要啥？有吐司也是特色。再来个炸酱面，我喜欢在这种店吃饭，特别舒服啊。好了，这个酱是拌面的，往里一盖，就爱吃面。一吃米饭，我吃面，一顿中午饭还吃2样啊，吃啥都不能吃面。这是银川风味的炸酱面，它这个酱样那种豆瓣酱的感觉。这味道跟北京炸酱、西安炸酱完全是不一样，辣子。反正银川挺能吃辣。